再来就是我们除了用 CSV 档之外，其实在那个开放资料，或者是说将来要跟别的客户交换资料的时候，最常用到的，但第一名我看还是 CSV 没有问题。那但第二名的话，就是像 JSON 跟 XML， 应该 JSON 用的还蛮普遍的，因为现在很多云端资料库都是用 JSON 这种格式，所以JSON 这种格式的话，还有 JavaScript 也用那个 JSON 格式。那另外的话 ，XML 微软蛮喜欢用 XML 的。那大概这三种应该就足够大部分的使用需求了。如果还有别的，反正就是衍生性的这我想可以再自己再去了解一下。那在哪一个这个网站有提供这三个？你可以发现在这边，在那个行政院的环保署网站关于那个 PM2.5 的这个网站。 那这个网站里面的话，我们可以换，比如它这边有提供 CSV 啦，这个 CSV 你把它点下去，它就会让你下载一个 CSV 档。那另外它还提供什么？提供那个 JSON 这个 JSON 然后它长的样子呢又会跟之前的完全不一样。那有哪些地方不一样？那如果说我今天，比如你要按 JSON 嘛 ，JSON。 他就另外开一个网页，那这个网页里面呢，就帮我把 JSON 这个格式给放到里面来。不过各位有没有发现这个 JSON 呢，它的格式第一个它外面呢，特别注意哦，是一个什么呢？中刮弧有没有发现？最外面是个中刮弧哦，有没有？中刮弧，那你想说中刮弧可以对应到什么形态？前文用蛮多的，有没有？串。 对，就是串列。可是问题是，我要怎么样把它变成串列？那里面的话呢，还有所谓的大刮弧有没有？大刮弧从哪边到哪边？这个 key value， 然后呢，它底下的话还有哪一些啊？到这里有没有？也就是说呢，它在串列里面它放了一个字典，有没有？字典就大刮弧。那大刮弧的话，它有一个 key value， 所以问题来了，如果我今天希望怎么样？ 希望把这个资料从那个环保署的网站把它抓下来，并且一样转换成一个表格啦。当然转换成一个表格的话，才会把它塞到资料库。但目标我们还是希望能够把它塞到资料库的话，那该怎么做？因为将来可能人家提供给你的资料不见得完全符合你要。你说你给我 CSV 就好，抱歉，我们这边没有 CSV， 我们只有 JSON。 你要不要？你也只能硬着头皮要啊，不然怎么办？你总不可能说我要什么，它就符合你的需求，不一定啦。有时候你一定要配合人家，没关系，你给我一个 CSV， 你给我 JSON 都没关系，反正我这边都有办法处理。另外的话还有第三个，这个 XML 长什么样？其实 XML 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棵树啦。 那树的话有个，有没有？有个中枝干，有没有？然后在树枝长出来，所以你会发现它这边是可以收折的。点下去有没有？它就整棵树外面这个就是它的 root， 然后呢，里面的话呢就一层一层的。那一层一层的话，你会发现每一个都外面包一个 data， 有没有？就一个 data， 然后里面的话就放总共有五个资料吧，一二三四五个资料。 那也就是说呢，我要怎么样可以分别把它一个 data 一个 data 里面的资料通通抓过来，然后一样把它变成表格形态 ，OK 所以其实你会发现这个环保署官网蛮贴心的，它三种的格式都提供给你，反正不怕说你想要用哪一种都可以。还有什么 Open API？Open API 其实点下去那其实也是 JSON， 所以其实我发现它里面大概就只有用这几种。 那因为 CSV 我讲过了，有没有？所以 CSV 我就不特别 demo 了。我们就是主要是讲那个 JSON 跟 XML， 其中呢 XML 最麻烦，因为 XML 这个格式真的网络上其实有人分享怎么做了，但是实际上也都不是很 OK 的。所以最后的话，我反而我用还是用自己的方法去解决这个问题。如果有这，所以即便有人提供了，但是那个方法都不很 OK 的话。 那你还要自己想办法去找一个更恰当的写法，所以自由软体
优点就是说它不用钱，那缺点就是说它不见得会给你一个很满意的 service， 哎，应该是没有 service 啦。那如果人家额外给你的，那都是佛心的，啊，所以你会发现啊，这个网络上其实有蛮多佛心的人，哦，提供给你无偿的使用，但不代表说这些东西哈都是所谓的免费吧，因为有的人他是心地善良，愿意提供给你。 那不代表说就包山包海，好像还要包你什么一定要学到会的，哦，就像我的影片放在网络上面哦，不代表说我这个就是怎么讲，所有东西哦都是怎么讲，所以我每天都会收到很多的来信，询问我老师我在网络上看到你的影片哦，那可不可以教我怎么样怎么样，或者帮我解决什么样的问题？ 要是你们的话，你会怎么样？我们就要练习。第一个啊，请各位先到这个网站，然后呢看一下啊。第二个的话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 CSV， 请各位自行练习一下，因为那怎么知道说这个网址在哪里？你可以按滑鼠右键，这边的话呢有一个复制连接网址，那这个的话呢就是它背后网址存在的路径哦。这个方法应该是最简单的啊。比如说你要抓 CSV 的话，按右键。 复制连接网址，哦，这个就等同什么？等同你抓到 CSV 的网址。那如果说我今天想要把这个拿下来的话，甚至你也可以拿刚刚的我们做过这个没有？其实拿这个当范本，你也可以把它 get 下来。只是说呢，一样哈，比如说 CSV 哈，你把它 get 下来，你可能要先知道几件事嘛。第一个，按滑鼠右键，我们编辑一下，用记事本把它另存一下，看一下它编码方啊，你会发现它是 UTF8。 哎，所以如果你要抓的话呢，你就不能完完全全用刚刚的那个 CP90， 否则会乱嘛，有没有？那这个我也许先试试看嘛。所以我们待会啊，请各位先试着自行练习 CSV。那待会会讲 JSON 跟 XML。好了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。